大家好，我是 Lysis。 这个视频想解答一些大家在做萝卜糕时所遇到的一些问题，我想尽我所能把我所知道的分享给大家。第一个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的，就是为什么将萝卜切出条会好吃过把萝卜刨丝呢？那是因为在将萝卜刨丝的过程中，香甜的汁液会大量流失，而没有了萝卜味。反而切出条的萝卜在做萝卜糕时，无论在味道或口感上都更胜一筹。第二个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的，就是刚才所提到的将萝卜切出条，到底是怎样的出条才为之适合呢？其实只要把萝卜切成像筷子出油，或者是像麦当劳薯条出油的萝卜条就可以了。第三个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的，就是为什么做萝卜糕要加一点玉米粉或者是太白粉呢？那是因为粘米粉是用来凝固萝卜糕的，而加入了玉米粉的作用是令到萝卜糕的糕身变软一些， Q 弹一些。第四个可能大家想问的，或者是最多人想知道的，就是什么是做萝卜糕的最好黄金比例呢？其实这个世界上真的没有什么最好的黄金比例，只有大家各自喜欢的比例或者是喜欢的口感。而我自己最喜欢的比例是水两份，萝卜四份和粘米粉一份。第五个可能很多人会问，应该放多少水来开粉浆呢？根据第六点的比例配方，就是两份水开一份粘米粉来做成粉浆，而水的分量应该还包括萝卜水、蒸泡冬菇、虾米的水，而粉的分量除了粘米粉外，还包括其他你用的粉，像是玉米粉或者是马蹄粉等。第六个大家可能想知道的，就是最简单的开粉浆方法，不用整天计算着水和粉的比例，可以凭着感觉。根据我过往的经验，那就是当你看到开好的粉浆比浆糊稀一点，晨起不会迅速滑落，像这样子，这就是最好的粉浆浓稠度了。在下一个视频我再解答大家的其他疑问吧，像为什么做萝卜糕很多时候会放一些胡椒粉呢？还有为什么有些人做萝卜糕会放马蹄粉呢？到底有什么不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关注我的更新，谢谢大家的支持。大家好，我是 Lysis。 上个视频我解答了大家六个疑问，这个视频我将继续为大家解答其他有关做萝卜糕时所遇到的问题。第七个疑问，可能大家见到很多人做萝卜糕时都会加一点胡椒粉，为什么呢？那是因为胡椒粉可以辟除萝卜的炒青味和一些涩味腥味，增加萝卜的鲜甜度。第八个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的，就是为什么有些人做萝卜糕时加入的不是玉米粉而是马蹄粉呢？他们两者有什么分别呢？我之前在朋友家吃过他做的萝卜糕，是用粘米粉配马蹄粉来做的。我觉得最大的分别是用了马蹄粉后所做出来的萝卜糕略带一点透明感，而且糕身软滑又不容易散，我觉得也是很不错的一个选择。第九个大家可能会问，那么粘米粉和玉米粉或者是加马蹄粉的比例应该是怎么调呢？根据我过往的经验，比例大约是10:1或者是9:1，就是十份粘米粉配一份玉米粉或者是马蹄粉，或者是九份粘米粉配一份玉米粉或者是马蹄粉。第十个疑问，就是萝卜是不是一定要先炒熟然后再拌粉浆呢？是的，一定要先把萝卜炒熟或者是蒸熟也可以，把炒熟的萝卜和粉浆拌煮至浓稠状，这个过程称为糊化，它能让萝卜均匀分布在粉浆之中。第十一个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的，就是到底萝卜糕要蒸多久才熟呢？根据我过往的经验，水滚后把它放上去蒸，蒸大约45到60分钟就可以了。如果想知道萝卜糕是否已经蒸熟，可以拿筷子或者牙签把它刺入器，
看看粉浆是否已经熟了。第十二个，可能也是最多人想问的问题，就是自家制的萝卜糕可以存放多少天呢？一般来说，把它放在冰箱里，最佳的食用日期就是3到5天把它吃完，最长也可以放7天左右。如果萝卜糕不放冬菇的话，可以存放在冰箱大约10天。当然，吃什么都是越新鲜越好的了，最好是3到5天把它吃完。好了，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希望你们喜欢。以后我还会分享更多实用的、有趣的主食小秘诀给大家。喜欢的朋友记得要订阅和点赞哦，谢谢大家的支持。